今天想和大家快速分享一下原具的锯片安装。那我也是一个基本上零基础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快速的 set up 原具和使用它。那我的这个是 Ryobi 的cordless 的原具，它的尺寸是5又1/2英寸，属于比较小的一个，它价格也比较便宜，30块到50块左右不等。那它来的时候呢，只有2个东西，一个就是原锯，还有一个就是它附赠的一个锯子。只要呢把这个锯子安装上去，我们就可以很快速使用它了。安装这个锯子呢，只需要用到一个工具，在这里 Ryobi 它已经给你了，你把它往后一拉就出来了。它是一个6边形的一个小扳手，用到在这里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安装这个锯子。安装锯子的时候呢，它这里你把这个锯子翻过来，它这里有一个按钮，你得把它摁下去 ，hold 住它，这里的这个孔才能可以动。然后呢，它这里有写，看到吗？它这里有写方向，往逆时针转呢是拧紧它，顺时转就是松开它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摁下这后面的这个小按钮，摁下去之后，首先我们要松开它，顺时针转，稍微松一下它就开了。你看，这里还有一个 washer， 把它拿下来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 Ryobi 的锯片安装上去。安装上去有一点比较重要的是，安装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锯子上有一个箭头的方向，这就是齿轮运转的方向。大家一定要记住，这边有字的是朝外的，你可以看另外它没有字，所以呢，一般来说你不会安装错的，你只要这样安装就可以了。当你看到有字的，就说明它是对的，然后再验证一下它的齿轮的运转方向顺时针的。当这个圆锯开始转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转的。这样转才能切，但你这样转肯定不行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把它安装上去，你只要把这个塑料的掰开，然后呢，把这个齿轮放上去，这里扣住，然后呢，先装这个 washer， 扣上。然后呢，再装这个螺丝。我们看到，记住，这个是逆时针把它拧紧，所以呢，先用手把它拧紧。用手，再用6角螺丝、6角扳手把它拧紧。你看它会转，这是因为我们没有摁住后面的这个钮，我们要摁住后面的这个钮，这样呢，它就不会转了。一定要拧紧，拧紧的时候一定要摁住后面这个钮，拧紧的时候，好了，这样就已经安装好了。我们在侧面的看一下，看看这个 blade 有没有对齐。看起来它是齐的，现在这个原锯就可以开始用了。最后记得把这个6角形扳手给放回去，在这个位置，你把它里面一插，它就在这儿了。下次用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好了，这就是快速安装原锯片的方法。